不行的，没事的啊。 你们都先出去吧。夫人，这我没事的，快出去啊！嗯，是，好。滚！滚！朱市长，是我。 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我是来这儿帮忙做护士的，你别害怕，我不会伤害你的。护士？哎呀，你的伤口感染，流了很多血，我帮你包扎一下。别害怕。 忍一下啊，会有点疼。忍一下，好了，一会儿就好了啊。好了，来，哎，还是夫人有办法，连这封口市的人见了他都服服帖帖的。 是啊，我看见了。就这样，我们遵从了那位母亲的遗愿，保住了这个孩子，为他战死在沙场的父亲留下了血脉。那位母亲临走的时候，看着啼哭的小孩。 他是微笑着走的，佩林，你信吗？他是含笑而去的。朱市长的弟妹能够为爱不顾一切，真是世间难得。在这个世界上，有太多以爱为名义的占有、索取、剥夺。可是这位母亲，她付出的。 却是忘我的真爱。为了这个小宝宝，他无私的将自己的生命拱手让出。是啊，他的爱虽然很悲苦，但却是令人羡慕的。只希望他可以健康的成长，将这段真爱延续下去。 孩子，叔叔终于把你找出来了。叔叔对你的父母，终于也有个交代了。啊，程夫人，哎，我替他的父母再次谢过夫人了。哎呀，朱市长，你别这样，这算不了什么，你快起来。程夫人。 你这是干什么呀，朱市长！哎呀，程夫人，我有个请求。如果我有什么不测，我想请你替我照顾好这个孩子。市长，你别这么说，你不会有事的。程夫人，我已经沦为阶下囚了，连命都不是我自己的了。程夫人。 你有菩萨心肠，如果能将这个孩子托付给你，不光是我，就连他死去的父母也会含笑九泉的。市长，夫人，如果你不答应，我就长跪不起。好，我答应你。
谢谢夫人。你先起来，来坐下。孩子，你要记住，要做一个正直的人，做一个讲义气、守信用的人。就算是拼缺一死，也不要做那些背信弃义之事。朱师长，你的伤刚刚痊愈，需要好好休息，明天我再带孩子来看你。那我先走了。啊，常夫人，我给孩子取名了，叫叶守信。你先好好休息吧。